我们是保护和平的春日部防卫队，快 ，come on！ 一下下就来，一下下就来的。哇，这一天我等很久了，只要五个人到齐就可以发挥超人的力量。好像什么事也没有发生啊。通常这种情形要遇到危险情况才会发挥力量，我看过太多的这种英雄片了，所以我很清楚。你们这些家伙！你看，你看，来了吧，替死鬼，你们就尽量给他好看吧。我们走吧。我才不是呢！哎，住手啊！好奇怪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你就只会说好奇怪呀、啊！哎呦，好痛！害我家小心遇到危险。看样子，他们如果不同心，就没有办法发挥力量。